芸娘，把这头牛牵进牲口棚，明天他要驮你去婆家。对方是山那头的赵老六，年纪大了些，但人家肯出一头牛做聘礼。你一个庶女能换来一头牛，算你命好。娘，赵老六今年多大？54，年纪是大点，但身子骨硬朗。你过去好好过日子，别丢了沈家的脸。我爹知道这件事吗？你爹在屋里躺着，他这几个月身子不好，别拿这些小事去烦他。小事？用一头牛把女儿换给54岁的老广问，是小事？这围裙是我娘留给我的，我没什么可带的了，就这一件。明天怎么走？几点动身？芸娘，到了那边好好过日子，别给沈家丢人。逢年过节也不用回来，山高路远不方便。娘，我走了以后牛车就不还了，这是聘礼，你刚才说过了，山那头就给我一头老牛，你要就拿去。这是谁家的？沈家庶女，嫡母用她换了头牛，嫁给山那头的赵老六。你常年在山里，没听说这事儿，上个月就定下了。新娘子来了，快拜堂！老子花了整整一头牛，快让她进来！老六，你醉成这样，明天再拜也不迟。不行，就今天，老子54了，还能等几天？不行，就今天，老子54了，还能等几天？没气儿了。谁帮我把他的后事办了？这头牛明天去镇上卖了换棺材。新娘子刚进门，新郎就死了，这不是克夫是什么？赵老六虽然爱喝酒，身子骨一向硬朗，明天就让他走。老六的房子不能给外人。明天这头牛卖了换棺材，剩下的钱分给帮他办后事的人，我什么都不要，你们不用赶我，我自己走。去哪儿？回沈家？不回去。我从沈家出来的时候就没打算再回去。这房子是赵老六的，不是我的，我不要。村口那片荒坡没人要，我要。那头牛卖了换棺材，剩下的钱够我翻地。这坡全是草，下面都是石头，这土能种东西，土里没有沙是肥土，能存水。我娘说过，长茂草的地方底下没有沙。现在你归我了，沈家用你换了我，明天你换口棺材，从今往后就剩下咱俩了。死了，刚进门就死了。那个女人是不是命硬？我说她从小就不对劲。她娘死的时候，她刚满月，她克谁了？你把女儿用牛换了，现在人死了，你不问她在那边有没有饭吃，倒是怪她克夫。你当时没拦着，现在跟我说这些有什么用？她人呢？回来没有？没有。赵家村那边说她一个人留在村口那片荒坡上了，她要在那儿翻地。你不去接，我让人去。老李明天套车，把我从旧庄子那条路绕过去。病成这样还翻山，她那命硬，用不着你操心。她娘走的时候让我照顾她，你把女儿卖了，以后别再替她做主。你真打算留在这里？这坡没人要，我要。你一个人怎么翻地？这坡上全是石头，连牛都站不稳。这坡上全是石头，连牛都站不稳。我明天让老李送些家伙过来，锄头、铁锹，还有你娘当年用过的菜籽种。你要种就种吧，但别一个人硬撑。爹，你回去吧，你教我认的字够用了，剩下的我自己学。这荒坡没人跟你抢，但你一个人在这儿，夜里怕不怕？不怕，我娘死后我就一个人睡柴房，这里比柴房宽敞。明天把库房里那把新锄头拿过来，别让夫人知道。娘，我在这儿扎下了，以后不叫沈家庶女，叫荒坡主人。这坡上全是石头，但石头底下是好土。你以前说人是跟着土走的，土在哪儿，家就在哪儿。我就跟着这片土，明天就要开始搬了。喂，你叫什么？赵铁柱，那兔兔是你家那头牛，昨天踩了我放的套，算是赔你的。以后别把牛拴在溪边，溪边有暗坑，去年摔过一头骡子。你赔的东西不止这一只。昨天牛在溪边喝水，套在树上的锁子是你解开的。昨天晚上野猪又来拱你的山楂苗了。又来？上回那窝不是被你赶跑了吗？又来拱你的山楂苗了。又来？上回那窝不是被你赶跑了吗？换了窝。你可以在苗圃周围挖一圈深沟，野猪踩上去会滑下去。我来挖，你帮我补2双鞋。行，你脚上那双还能穿吗？还能，再多打2双备着。你那的鞋底耐磨。那个沈家树进真在这坡上住下了，一个人开了这么多地。赵老六死在他进门当天，这种命谁敢占？听说前几天还有人在他坡上看见野的野猪，连野猪都来克他。带子菜籽够他吃一阵。这菜是我在荒坡上种的，没施过肥，只浇了稀水。你们谁家缺菜，拿东西来换，鸡蛋、盐、针线什么都行，不要钱，以物换物。你那个坡上的东西我们可不敢吃，克夫的命，种出来的菜谁知道能不能吃？你不敢吃，别人敢。昨天有人用5个鸡蛋换了我3斤菜，
你要不要来看看他今天还活没活着？以后每个月初我在坡上摆摊，怕的不用来。沈姑娘，上次那5坛山楂酒全卖完了，有个府城来的客商非要见酿酒的人。现在存的山楂不够，你下个月多收几批野山楂，按斤跟我算钱。你那批蜂香也开始割蜜了吧？第一茬已经割了，你带1罐回去尝尝，若是好卖，以后蜜也供给你。加5坛不够给你扒走，但你得在铺子里帮我挂个招牌。今天在山里看见一棵老野蒜山楂树，东头那块坡上挡路的酸枣刺也砍了几捆，晒干了给你铺在苗圃旁边。以后不用再捡了，够铺井沿了。你上次说的野蜂蜂窝，我今天看见了，明天帮我搭2个新蜂箱。沈姨娘，这是我叔留下的地契，你现在站着不走，总得给个说法。你现在站着不走，总得给个说法。这坡是你叔当年赌输了的，他欠周掌柜的酒钱是我还的，你把他欠的钱还给我，我就把这坡还给你。你现在能拿得出钱吗？你们站住！回去跟族老说，这坡上的水渠是我从祠边一寸一寸接过来的。你们谁要是能在这坡上站满1个时辰，我就把这坡还给你们。我在西对面也有间木屋，我不是让你搬过去，我只是想让你知道，还有一个地方也是家。这是上回你帮我补的那双，照你的脚样放的。你在坡上一个人走了这么久，以后换双鞋。府城的客商想看看你的蜂场和果园。沈姑娘，你这山楂酒是怎么酿的？方子不卖，但货可以长期供，价钱按周掌柜定的来。方子不卖，但货可以长期供，价钱按周掌柜定的来，不涨。你说的没错，这姑娘会做生意。芸娘今天又让人带东西来了，上次她送来的蜂王浆你尝了没有？尝了，苦，但喝完了嗓子舒服。你以前说她命硬克夫，现在呢？她上次托人送回祖宅的那笔银子比当年那头牛多，我没脸再找她了。给，新鞋纳好了，以后走山路不硌脚。山楂苗圃旁边那个位置我帮你试过了，能挖水塘。行，以后直接进来，不用翻山绕路。他爹，芸娘上次送银子回来，他把娘留下的围裙，芸娘上次送银子回来，他把娘留下的围裙收下了，他从没怪过我。债主把借条都送回来了，他让带句话，你们的债是沈家的旧账，这算最后一次。第一批山楂酒，周掌柜帮我运到府城了。粮铺卖的东西不如你这坡上的全。去年在西边帮我割蜂巢的老孙前天问，你能不能帮他订2只新蜂箱？让他自己来。去年他帮我运了2趟蜂巢上府城，蜂箱不收他钱。这酒是山沟里一个姑娘自己酿的，你们尝尝，比城里的高粱酒还够劲儿。她一个人在山沟里能酿出这种酒，她一个人翻了整面坡。你们谁要是想订她的酒，先从我这儿排。你上次猎到的那张野猪皮还在镇上等着销制，我把它换成了这包新茶籽。你怎么知道？你脚底板冬天容易裂，用茶籽煮水泡。你怎么知道？你脚底板冬天容易裂，用茶籽煮水泡。还有你屋后头那片荒坡野生土，种山楂能活。上次去西东帮你收野猪套的时候看了一眼。鞋我继续纳，明年你还要帮我扩水塘，花椒芽拌蜜放在柴房缸盖上，你别忘了拿。老李说他又开了一片药材田，他还让人带信儿来问你那根旧竹杖要不要换，让他留着自己用。他上次带回来的3七粉你放在哪儿了？在药柜里。他说用酒送比水好。你帮我犁了3年地，现在该歇歇了。明天犀牛学犁，你在旁边看着。明天我帮你送新鞋过去，别披了。月亮都升起来了，别披了。月亮都升起来了。昨天周掌柜带话，府城陈老爷今天亲自上山，要看你的蜂场和酒窖。上次订20瓶酒的那位是他，说想跟你谈谈。你的山楂酒我喝了3碗，酸在前，甜在后，余味有花香，是槐花。槐花蜜，我用自己的蜜调，不用白糖。这坛去年的更纯，用的哪片山楂？东头老树，够酸。我娘的方子浇了一半，剩下的我自己试，倒了10几缸酸水。我出2000两，
买你一半股份，方子还是你的，产地不迁，买你一半股份，方子还是你的，产地不迁，我帮你卖到府城之外，叫贡品。2000两，4成股份，招牌叫云记荒坡山楂酒，荒坡是我娘的姓，也是这坡的名。一言为定。一言为定。他帮你卖到府城以外，你的酒不止镇上最好。他还说贡品司年底来验酒，验过了就是贡品。我爹一辈子没见过贡品司的人。镇上有人说云娘的酒要进贡品司了，是真的吗？真的，周掌柜报的信。验酒官喝了一碗，问他酒里还有什么，他说还有坡上的石头味儿。贡酒封坛前，需酿酒人亲手开第一坛，需酿酒人亲手开第一坛。你可有话？这碗敬我娘，她教的方子，她没喝到最后。爹，女儿酿的酒，娘最想喝到的，今天你替她喝。大人，鄙人教过他写字，他描过我旧账本上所有数字，一笔不差。你爹在酒窖门口坐了很久，他问你以后还想做什么？想把东头荒地开出来种草药。上次我发现野三江的地方，土质跟你药盆一样，我帮你清石头。你怎么知道我一直想种草药？去年你爹腿疼，你让周掌柜找的野三七贵3倍，你说要是自己能种就好了。你说要是自己能种就好了。今年我把种子晒了2卦。他今天跪我面前敬酒，叫我娘，我差点没接住。他小时候我拽他替老大抄书，一晚上抄了1整本。他记在账上了，今天还完了。他今天说敬我娘，说的是他亲娘，不是你。我知道。陈老爷催货，新酒还差2个月。上次你是野蜂蜜代替槐花蜜，发得慢。还是槐花蜜稳当，明年分香留野蜂王，蜜你帮我单独存，这里草蜜蛔虫多，药膏上回你说好用的。另一盒呢？给他的，他天天山里跑，满手口子。翻完这片，天黑前你封箱挪不完，晚上我帮你搬。天黑前你封箱挪不完，晚上我帮你搬。这是贡品司今年唯一新收的酒，酿酒人自己种山楂，自己养蜂，山沟里一个人翻了3年地，一个人能酿出贡品。他捡了1年石头修水渠，你们脚下这坛是他从头酿到尾的，明年就是特供价。夫人，陈老爷捎信，余娘要扩招人手，想把穷亲戚都招去帮工。你去告诉他，东头老宅拆了的旧砖他拿去砌新酒窖，还有老宅旧磨盘我让人抬西边了，铺路还是垒墙，随他自己看。哎，这些人以前都欠过你家旧账，刘氏让他们来的。陈老爷把欠条买走了，嫡母这次不是帮我，是还他自己的事。祖宅的青砖是你帮着背上来的，等出了第2批贡酒，我给你开工钱，不用密底。不要工钱，以前怎么换？我给你开工钱，不用密底。不要工钱，以前怎么换还怎么换。你帮我纳鞋，我帮你翻地。那年你帮我清菜畦里的石头，垒在水渠边上，这坡上的石头捡了1年。后来我帮你挖水塘，才发现碎石子已经被你捡得差不多了。明天带新鞋来换，那双旧的穿了3年，底子磨穿了。这次多纳了几针，够你再踩3年。这颗今天西边捡的，明天把它埋在贡酒坛脚下。你的酒现在不叫野酒了，叫贡品。今年山楂比去年多了3成。陈老爷上次说要追加订单，你应了没有？应了。陈老爷上次说要追加订单，你应了没有？应了。他说府城贡品司今年要20坛，比去年翻1倍。新酒还在缸里，至少还得等2个月。新酒窖今天砌最后1面墙，你帮我去看看砖够不够。够。昨天老李又送来1车旧砖，说是你嫡母让拉来的。沈家老宅拆了以后，他让人全拉到坡下来了。他上次让管家带话，说要把旧磨盘也抬过来，到了吗？到了，在西边搁着，我让工人今天搬到酒窖门口，以后磨山楂省得再下山。沈姑娘，恭喜，贡品司的牌子下来了，
云记山楂酒正式列为贡品。多谢陈老爷，多谢陈老爷。贡品司的牌子我收下了，但这坡上的规矩不变，价钱不涨，供货不减。以前怎么卖，以后还怎么卖。御用的酒不涨价？不涨，因为是贡品才不能涨，涨了就是欺负以前的老主顾。您自己也是做酒庄的，知道越是挂了牌子，越要让买得起的人觉得值，让买不起的人觉得不贵。我做了大半辈子酒庄，头一回听见有人说贡品不能涨价。行，按你的规矩来，我帮你把云记的名号挂到府城新街面上去。爹，你怎么来了？爹，你怎么来了？这坡太陡，你的腿还没好利索。贡品司的批文下来了，我想亲眼看看。刚才老李把周掌柜从镇上带来的同客招牌已经抬到坡脚了，歇会儿就帮你挂。这块招牌上浇着你娘教你的方子，你后来自己在山坡背后被风吹裂的漏缸里重新调了口温。他以前在灶台上做果酒，你蹲在旁边看，他以为你只是在等吃的，他不知道你把每一道工序都记住了。今天贡品正式挂牌了，这第一坛新酒还是老规矩，敬这面坡。以前它叫荒坡，现在它叫云坡，以后它还是这面坡。娘，女儿今天的酒挂上了贡品招牌。当年你在灶台边教我酿果酒，用的是外婆留给你的土方子。你说山楂要等自己落下来才能洗，不能打。我记住了，从来没打过。这坛酒里每一颗山楂都是自己落的。夫人，大小姐今天在坡上磕头的时候，贡品招牌挂起来以后，她让人把第一批贡品酒的样品送来了，一共10坛，说这是第一批，孝敬父亲和您。还有一双新纳的布鞋是给您的。他以前给我纳过鞋吗？没有，这是头一回。那年老黄牛牵进院子，我把牛绳塞到他手里，他没哭。后来我听说他用那头牛换了棺材，我就后悔了。他用那头牛换了棺材，我就后悔了。他一个人蹲在荒坡上捡了1年石头，我在祖宅这边翻见账本，没去帮他捡过一颗。夫人，大小姐现在给村里那几户没地种的穷亲戚都分了一块坡地，还把沈家旧庄的几间空巢租给了外地来的蜂农，租金记在您名下。明天让老李送一车新棉过去，他那边工人多，冬天做棉袄用的棉花不够。另外，你告诉他，沈家自己也能替他养几群了。你让村里人在东头那片荒坡上开的新药圃今天撒了种。上次你分给他们的3期种子，自己没留多少，自己药圃够不够？够，我留了半袋。他们说想跟你学怎么种野3钱，去年你教我的，今年我教他们。你让赵家族老也来帮你管账，他们以前骂你克夫。那几个当初不让我安坟的老长辈，后来帮我在镇上拦过地痞，他们欠的不是我，是他自己的老侄子没脸，是他自己的老侄子没脸。你原谅他们了？不是原谅，那坛酒是他们自己花钱买的，我不欠他们。但他们买酒那天，有人在赵老六坟前敬了碗高粱酒，用的是云记的旧风泥。老六说，贡品招牌挂上了，那头牛替你驮了一口棺材，自己又帮我淋了3年地。他去年老死了，今天我把他也葬在这面坡上。你没来得及吃的山楂，我替你酿成了酒，这碗敬你。不管你以前欠过多少酒钱，今天这碗是清的。昨天你嫡娘又让人来问，说沈家老宅最后一面墙今天要拆，问你还要不要旧砖？要，让他全拉到坡下来。新酒房入冬前要把区房扩出来，正缺砖。他这半年已经往你这里送了4车旧砖，2车旧瓦，1架老磨盘。上次还让管家把祖宅拆下来的旧门板刷洗干净了送你这边来，说比你原来那扇漏的破门结实。是我爹拄着拐杖翻山来看我那天托人把银子送回去的，他现在不是还我，是还我爹。你不用每次都替他说话。夫人，这些东西也全送到云坡去。这宅子以后不姓沈了，该留下的不留。这块刻着他爹早年笔记的旧门匾，你让工人单独搬，别蹭坏了。这对镯子是我当年的陪嫁，本来想留给自己女儿，她不是我生的，
但他是沈家的人。契书是祖宅的地契复印件，原件他去年赎回来自己留着，剩下那几车砖瓦他去年赎回来自己留着，剩下那几车砖瓦让他那个猎户来搬。芸娘，你爹让我把沈家老宅最后一面墙给你送来了，这些砖够不够扩曲房？够。那扇旧门板早前我也让铁柱洗干净，今天把门轴也换上了新的。你回去吧，这里灰大。还有一件事，你弟弟上个月把田产全输光了，城里的赌房设局整他，你不用再替他还债。这次他自己把沈家最后一块祖田拿去抵了，他跑了。他去年把祖宅押出去那次，是你用自己的陪嫁那几间铺破换下来的。这次呢？他跑的时候，连你娘当初的那把旧纺车都卖了，我让管家去追，追不回来了。你回去跟爹说，祖宅拆了，沈家的钱债我不会再揽。今天这车砖是最后一次，往后不用再往坡上搬了。你把陪嫁的银镯子也给他了？给了。银镯子也给他了？给了。他不是我生的，但他是沈家的人。我以前总想着怎么让沈家不垮，用一头牛换他，用他的聘礼填老大的赌债。后来祖宅还是要拆。你以前说她是庶女，不该念书，又让她留在荒坡上替儿子还债。现在她把该还的都还了，不该还的也拿回来。以后老大多方肥着，祖宅那边拆的差不多了。我跟管家打过招呼了，坡上那个猎户也在帮他盯。去房封顶了，试试贡品新方子。以前在镇上帮工的时候，每天只能趁半夜灶台空下来才能试一锅，现在有自己的曲房了，想什么时候试就什么时候试。以前你半夜试曲，灶台边上没有人帮你添柴，现在有了，每次都是你添。加了槐木的柴比松氏耐烧，你没来以前，我自己劈的柴火总是不够。你嫡母把正屋的雕花窗都拆下来给你了，这扇窗以前是沈家堂屋的，你爹当年请人雕了1年，梅花和云纹寓意云开见梅，我在窗框上找到的。我娘的名字和我的名字都在这扇窗上。她以前说她小时候最喜欢这扇窗，我不记得那扇窗。不记得也没关系，窗还在。你嫡娘说这扇窗以前是沈家堂屋正中间最大的一扇，她让人拆下来的时候没用榔头，是一块一块把榫头从框上退出来的。现在窗框上钉着一根旧竹钉，是你爹年轻时亲手削的。这扇窗以前挂在沈家堂房，后来我把它搬到后院，关了10几年。你小时候可能在柴房那边看过一眼。我记得那扇窗关着，窗台上有一个被重固了的旧木匣子，后来才知道那里面装的是我娘留下的鞋样和酒方。这只发簪他病重时让刘氏交给你的，可惜刘氏忘了，我没忘。我在后院柴房里把它重新找到，现在都在你酒窖储藏室底层那个木箱子里。你以前从来没跟我说过这些。那年你拄着拐杖到荒坡上来看我，问我还恨不恨，那时说不恨。你说我娘留给我的东西够多了。后来你把沈家的债还清了，把祖宅的地契赎回来，又把正屋的旧窗装上你自己的曲房，以后沈家没有祖产了。但你在这面坡上种下去的树都是沈家的根。你爹今天走的时候说，这扇窗上有一朵云是你娘自己画的。你怎么知道？你爹临走前把我叫到后院，给了我这把旧竹钉，他让我告诉你，以后这扇窗归你，他没什么能给你的了。他把娘的发簪还给我了，以后让他放心。这扇窗挂在新酒房前厅，正对着云坡东头新种的那片山楂林。每年开花的时候他能看到，花落以后结果，果熟以后入缸。这扇窗一直开在酒房的东墙上，不会再关了。我今天不是来送砖的。你来干什么？来告诉你一件事，你弟弟跑了以后，有人在半坡上砸了酒箱，你弟干的，替一个赌房头子劫你的货。他劫了我多少箱？3箱，他自己用脚踩烂了2箱，剩了半箱给赌房交差，人家嫌太少，把他打了一顿，然后逼偷新酒坊。你在旧庄保不住祖产，现在他连这面坡下的仓库都要碰。以后沈家的祖产地在坡上，根在你身上，他用沈家名号借的债，以后不是你的债。周掌柜刚才来过了，说陈老爷在府城帮你找的新铺面，位置在西门大街上。你怎么看？你娘的酒坊集底就在那条街上。我娘以前说过，那条街上的老姜池恒温恒湿。曲不会提前发酵，他当年自己也没有用上那个窖池，是站在门口看人家酿酒，记在心里，回来以后在灶台上教我的。以后分号柜台正上方就挂他留给我的酒坊拓本和他年轻时的一枚旧发簪，他没用过的窖池，他的酒坊替他用。老板娘，听说你这酒是从山沟里酿出来的？是，山楂我自己种的，蜜是我自己养的风采的，水是山泉，酒曲是我娘教的方子。你一个人能供得上府城的量？昨天陈老爷带话，府城贡品今年加到100坛，他问能不能把西对岸那片荒坡也包下来，全种山楂。
西对岸是你屋后那片坡，你猎户的木屋在那里，你爹娘的坟也在那里。我爹娘的坟不用迁，木屋拆了以后材料不搬，我帮你在那边就地改酒窖。木屋拆了以后材料不搬，我帮你在那边就地改酒窖。你什么时候晾的？上个月。东头种山楂，中间留给你明年扩药材，西头靠西边建新窖池。这边的石头比我当初帮你清理云坡时少，不用减1年。在这边种山楂，我在木屋旁帮你看着新窖池，药圃挪到坡后面阴坡。我爹以前种过野三千，知道哪块地适合。你爹在时你还小，怎么记得他种过什么？他留了一把旧锄头给我，锄头上沾的土和野三青根须是一个颜色。去年你挖药材的时候我比过了，就是你药棚里那种灰褐色的须根土。那就开。西这边的坡以后叫云坡东园，我在那边种山楂、养蜂、管酒坊。西这边的坡你来管，我帮你建窖场、教徒弟。我帮你建窖场、教徒弟。你嫡母让老李送来的那批旧窗权，我挑了4扇完整的，装在新曲房朝东那面墙上了。你说过岳父以前那间书房也是东窗。我爹说想把他用过的那张旧书档搬到分号后院，和拓本墙挨着，往后坐在那儿，一抬头就能看见当年酒坊上的字。那口旧酒缸我也清干净了，缸沿上你娘刻的那道浅槽还在，把它也拓下来，以后新徒弟开坛都从这道槽起手。揉曲的手法和揉面不一样，不能太用力，力道太猛菌丝会断，蒸出来酒味就冲。我娘以前在老糟池外面看别人蒸酒，人家不肯教她，她就每天蹲在灶台旁边自己练，试了好几年才出现在这个方子。师傅，你以前学揉曲的时候也揉断过菌丝吗？揉断了不止一次，头1年整个冬天都在倒酸水，后来在灶台边放了1碗水，每次手劲不对就蘸一下，水能让我知道自己的手有多重，就蘸一下，水能让我知道自己的手有多重。娘，今天又有人来学你的方子了。我把你教我洗山楂的规矩写成了曲房第1条规矩，我把发簪挂在分号后院墙上，和新酒坊放一起。杜阿婆说她会一直在分号后院帮新徒弟长久，她说你的方子不能失传，她还说我揉曲的手劲儿和你越来越像。陈老爷刚才来过了，说西对岸那片新坡已经翻了土，东头搭了新木屋，西头的窖池也快封顶了。铁柱帮他看着那片坡，他把山里那间旧屋拆了，旧料全运到新坡那边，一砖一瓦都是原来他爹留下的。以后他在对岸帮他管药圃和新窖池，不用再翻山了。你女儿给他做了双新鞋，他说旧的还能穿，他们俩什么时候办事儿？他说等这批贡品新酒出缸以后，你以前用1头牛把它换给赵老六，现在他自己选。猎户的聘礼不是牛，把它换给赵老六，现在他自己选。猎户的聘礼不是牛，是一张完整的老虎皮。这张虎皮是他在山里蹲了1个多月才猎到的。他收下了。收下了。他把虎皮裁成2半。一半铺在9柱帐房的木椅上，一半铺在他新木屋的床板上，说1房1半，以后冬天不用添炭。你把旧屋拆了，以后就住这里了。我爹说你给他虎皮的时候手一直在抖，他认识你这么多年，头一回看你手抖。我怕他不收，他不是一般的岳父，他以前在朝里认得虎皮品级。这张虎皮是3岁公虎，毛色不算最好，但冬毛厚实。当年我爹猎到的那张卖给了府城老字号药铺，钱帮我娘治了好几年腿，以后放在你账房里，冬天不用添炭。他说你比你爹手艺好。他把爹留下的那颗虎牙也拿出来了，说以后传给外孙。我娘以前说发簪不能乱戴，只有在最重要的日子才能戴，今天算一个。这片坡以前是你，只有在最重要的日子才能戴，今天算一个。这片坡以前是你公公猎野猪的地方，他说冬天霜最薄，春天发芽最早。现在他的儿子帮你建了新窖池，以后2边坡的贡品酒分开蒸，配方一样，窖龄不同。东园是新窖，云坡是老窖，老窖酒纯，新窖酒烈，2种掺在一起正好。你以前教我写字的时候说字如渔人，酿酒也是一样，老窖有老窖味道，新窖有新窖脾气。他爹当年在这片坡上猎到的那头母野猪，他说是整条溪最好的猎物，现在这片坡上长出来的山楂也会是最好的。这对镯子是你当年说要留给老大的，后来你说要给他，他没要。明天他大婚，放在他娘坟前9碗旁边，他拜坟的时候自然会看到。他上次来送鞋，我问他后来不恨我，不是以前因为忘了，是因为恨比原谅更累。我当时没有说话。他把老宅正屋的旧窗装在他的新曲东墙上，你以前在那面墙前骂她是个庶女，她留了你送的旧窗棂，你以前以为她会恨到底。娘，明天女儿大婚，这个人是西对岸的猎户，他以前每天往我门口放野兔，帮我赶了3年野猪，把我捡的碎石子全换成了他亲手擂的水渠。他把虎皮裁成2半，一半铺在帐房，一半铺在新屋。爹说你当年也是从府城嫁到沈家，你在灶台边教我做果酒那年，一定想不到今天。娘，我穿你教我的针法做的嫁衣，袖口收3针，和你从前给爹缝旧衫的收法一模一样。陈老爷又托人来了，贡品丝今年要加到120坛。120坛，西对岸新坡明年才能结果，
今年供不上。品相不错，酸度比云坡东源还高。先定10筐，按云记的老规矩，现钱结。哎，杜阿婆教的方子，今年头回挂果，都等自己落下来才洗。今年头回挂果，都等自己落下来才洗。天冷军司发的慢，这批曲多焖5天。我娘当年第一锅也是酸水，后来才懂冬天要加10日。师傅也失败过吗？倒了10几缸酸水。你们现在有老糟，比我幸运。临县的果子验过了，酸度够，按老规矩定了10筐。杜阿婆说让新徒弟试第3锅。匀一半给赵老四，他新教酸度不够，调一调。当年我也用不同坡的果子调。芸娘今年又阔了，不止自己坡，还得从临县调货，连那猎户都去帮他验果子了。他比谁都懂他的方子，当初怕他一个人捡石头太累，现在帮他撑起来了。临县果园回信，今年果子全留云记，还有周娘子带话，府城新酒楼想定明年开春的蜜酒。接，野兔是今晚的菜。接，野兔是今晚的菜。布袋里又是什么？2颗石子，深灰色，补你新曲房门口那条路。娘，这些山楂为啥要自己洗？外婆教的，要等自己落下来，不能打，青的放回去，红了再剪。好，这是你外婆的母曲，你闻闻。后来她自己把焖曲加到45天，酒就纯了。记得酸酸的后面变甜，外婆以前也这样教娘吗？教过，连洗山楂的水温都要试3遍。小云手轻，杜阿婆说她学得快。她像我娘，手劲天生。她说想学蒸酒，我说要站很久，她答能站。你能站，她也能站。自己选的，跪着也会走完。贡品司今年新增云记山楂蜜酒，用自家槐花蜜酿足60天，验了3锅全合格。赵老四问明年能不能供云记母曲，他想试蒸蜜酒，军种用自家的方子跟云记走。让他春天过来学，方子不是秘密，但酒坛不能刻云记。你娘的酒勺，你的新方子，小云画的树都在这墙上了。外婆的酒勺是旧的，娘的酒勺是新的，以后我的也是新的。那就自己去酿。小云第一次揉曲没断菌丝，天赋随她外婆。云娘小时候也没人教，自己试。那双红凉鞋你当初卖牛买的，现在挂在分号墙上，3代都在。菌丝匀了，你尝。酸度到了，这2个徒弟，新教跟师傅，老教跟你手把手，母曲又多一代。老教跟你手把手，母曲又多一代。他的蜜酒也不是照搬云记，换了野山楂跟君主，想试新味儿。你让他们自己改了，还能酿出好东西。贡品今年加到150坛，新徒弟都能独立看灶了。这袋是老陶果园的野三青种子，阴坡能育。你交出去的人都有了新方子。你说过，方子传下去，手艺留在这坡上就行。你姑姑今天送新蜜酒来了，还有一把旧猎叉，铁柱说替他儿子还的。那把插头缺痕是当年老猎户刻的，后来补了铜片。3代人一把叉，现在留给小云的儿子。当初在荒坡捡石头，从没想过要排这么大的炉子。那口陶缸蒸锅还在分号摆着。明天我把它搬回老焦，给新徒弟看云记的第1口锅，带上那颗石子。给新徒弟看云记的第1口锅，带上那颗石子。以后新徒弟出师都在这里跪我娘，他的方子传3代，代代在这里。小云说他以后也要有自己的方子，和他外婆的一样好。我娘教我酿酒，没教怎么挑夫君，这个我自己选，选对了。娘，你的方子传了3代，小云手劲比我轻，认得每颗山楂落地的时间，以后他的酒自己定。贡品司点名要你蒸的老焦陈酿，御宴用。老焦只剩20坛，差10坛，把前年窖和去年新酿调一起，酒不怕调。阿婆，御宴差10坛陈酿，我想用新老糟调。调，你娘说过，酒和人一样，老酒有新劲，新酒有醇味，老酒有新劲，新酒有醇味，调一起才完满。有青草香，野山楂叶。这酒有自己的脾气，以后这酒叫赵记山楂蜜酒，用你自己的姓。师傅，方子是从云记出去的。云记是你的根，但树大了要自己开花。我娘改了焖曲，我改了蜜源，你改了叶子，3代人3个方子，这才是传承。酿酒人填了2人，沈云娘、赵老四，
徒弟的酒也敢供御宴？您尝尝，贡品司新收的青叶蜜酒，就是他。这酒有野味，和云记不是一个路子，但能上桌。和云记不是一个路子，但能上桌。让他明年自己来验酒，带着方子。云娘让老四自己挂牌了，贡品司多了个青叶蜜酒。他真这么做了，方子传下去，手艺留在坡上。赵四叔的酒叫青叶蜜酒，我以后也要有自己的方子，酿山楂花酒，花酿。他想用花蕊代蜜，太嫩，发酵难稳。让他试，他比你有耐心。刚才等水开，1个时辰没动。酿酒最大的本事是等。爹帮你在东园种花期长的山楂树。阿婆说，花酿的用自己找的野花，外婆从野山楂开始，娘从野枫开始，我得从野花开始，娘从野枫开始，我得从野花开始。清甜，是山楂花自己的味儿。我分了3茬摘，只留第2天的。你比你娘更早学会等。像山楂花开时，你在坡上摘花，袖子带起的风。你什么时候会这么说话了？是这碗酒自己冒出来的，8岁孩子酿的。他生在云记，外婆是第1代，娘是第2代，他是第3代。贡品司不收花酿，因为以前没有，让他明年再送。品相稳，就新增云记山楂花酿。陈爷爷说贡品司要收花酿，但要等明年。等得了吗？等得了，外婆等了1辈子，你等了3年，我等1年。酿酒人最大的本事，你等了3年，我等1年。酿酒人最大的本事是等。现在孙女替自己等了。外婆，我的方子挂你旁边了。你的酒酸，娘的甜，我的是清，都叫云记。只要你人在，方子就在。云记的招牌是一代代人往上加的。这面坡以前叫什么？荒坡。我18岁来，满坡石头，捡了1年。现在呢？叫云坡。我娘是根，我是干，我女儿是花。不是帮，这是我家。当年他来荒坡，我替他赶野猪劈柴，从那天晚上起就没停，劈到闺女会自己劈了，我还在劈。贡品司要把云记列入御宴常供，不怕人学走方子。每传1人，方子就多1条命，就像你的斧头；每传1人，方子就多1条命，就像你的斧头，磨短了还能用。我娘发簪断了肩还带着，她现在在天上，一定想不到曾外孙女也在这坡上酿酒。外婆的酸，你娘的甜，你的清，3代人3个味儿，我全喝到了。你酿的是花，花自己会唱歌。以后云记有3个招牌：山楂酒、蜜酒、花酿。3代人3坛酒1面坡。3代人1面坡。丰泥日期写清了吗？贡品司验酒先看丰泥。写清了，3月初6摘花，3月19封坛，焖了45天。花酿性子慢，多焖5天才能出味。我试了3锅，比娘多焖5天。今天爹陪他去府城，你娘第一次送贡品酒是陈老爷带的路，他现在8岁就自己送，是陈老爷带的路，他现在8岁就自己送。我第一次送酒，自己抱着坛子走了10里山路。娘，你那时候怕不怕？怕。你外婆说怕归怕，路得自己走。上一坛用第2茬花，这一坛呢？也是第2茬，但今年春旱花期短了2天，只摘到一半，所以比上一坛淡一点。余味从7稀甜变成5稀，但我用溪水补了，溪水比往年凉，多抽出了花心的余味。你知道溪水比往年凉？知道，雪化的晚，我用手背试过，比去年凉2分。杜阿婆教的，手心有汗试不准，手背薄，能试出1分半分。贡品司今年收你的花酿，不是因为你8岁能酿酒，是你8岁就知道花期短2天，溪水凉2分，这是天分，也是根基。花酿以后列入贡品单子，品名叫云记山楂花酿。府城老字号都想要花酿，云记山楂花酿。府城老字号都想要花酿，全城酒商都盯着。陈爷爷，我只有1双手，贡品司够，供全城不够。那你打算怎么办？不供全城，花酿只供贡品司和自己家喝，我给他们尝1盅，但不卖。花酿不是买卖，是我自己试出来的味道，太多了就不真了。外婆的山楂酒，娘的蜜酒，四叔的青叶酒可以卖，但花酿不卖。你闺女跟你一样倔，花酿只供贡品司不卖钱。她比我明白，
我当年卖酒是要还债赎宅，他生在云际，能任性一回。他外婆要是听见花酿不卖，会说他傻还是精？会说他像他自己，方子传了3代。你把花酿只送给3个人，为什么？赵四叔是我娘第一个徒弟，周爷爷帮他卖第1坛酒，陈爷爷把云际卖出府城，没有这3人，陈爷爷把云际卖出府城，没有这3人，娘的酒出不了坡。我的花酿能送他们，是我占了便宜。我跟赵四叔说，以后他的徒弟出师，花酿管够；跟周爷爷说，孙子满月，花酿当贺礼；跟陈爷爷说，他100年以后碑上刻云际第1代卖酒人。你连碑文都给人家想好了？不是想好的，是他自己说的。这孩子把花酿只送了3个人：赵老四、周掌柜、陈老爷。他知道记恩。现在小云把这句话刻在花酿封银上了，每一坛都刻着一个恩字。因为恩比怨深。师傅，这俩是我新徒弟，听说小云的花酿进购品丝，非要来看看。你先尝尝，花的味道很淡，底下好像有东西，不是甜，是凉。对，你舌头分得清上下，可以学花酿，但得先学会等。碰花是找花蕊还紧的，蕊散了的不能摘。碰花是找花蕊还紧的，蕊散了的不能摘，味道跑了。花蕊紧不紧？看不行吗？看不行，得用指尖碰。这朵比刚才那朵凉的更紧。对，明天你自己来摘第2茬。你闺女今天收了个徒弟，说她舌头分得清上下。她8岁看人就比我准。我自己在灶台边守了1夜，才知道花未浮上，水未沉下。她2句话就让别人也知道了，教徒弟比我快。她在树下站1个时辰了，花还没开。今天不会开，土比去年凉1分，花期晚2天。后天开，后天早晨第1茬能摘。你让赵小满自己摘花，摘错了也不说，比他师傅当年还狠。我娘那时候只有赵四叔1个徒弟，错不起。阿婆，我爹又在外面劈柴了。错不起。阿婆，我爹又在外面劈柴了。今天斧头声比昨天密。小云让徒弟自己摘花，摘错也不说，比你狠。他生在云际，错得起。你想说什么？我想把我爹那把旧猎叉磨一磨，挂分号后院墙上放一起。铜片还用换吗？不用，那是他补的人情。他说欠什么别欠人情。你爹欠过人情吗？欠过。他摔断腿，是你爹在山洞里生了1夜火接好骨。你爹埋在哪儿？西对岸山坡。云娘当年偷偷在他坟前栽了棵老山楂。当年偷偷来栽这棵树，让你爹知道以后你会有人陪。他知道。他说对你好不是还人情，是想起自己年轻时候没人帮。以后小云送谁不送谁，他知道只看心。最后1天的花不争了，开得比第1天放松。外婆说山楂等自己落下来才洗，外婆说山楂等自己落下来才洗。花也一样，我还不知道自己是啥性子，再酿几年，花会告诉我。昨天府城来个生面孔，在分号门口站1整天，只问铺子开多少年，一直看后院旧猎叉和你娘的旧发簪。多大年纪？60出头，穿着旧长衫，攥个布包，临走往柜上放了样东西。他放了这根发簪，和你娘那根几乎一样，就是云纹方向反着。这根发簪我见过，我娘那根云纹往左，这根往右。他说过有个妹妹嫁到外县，姐妹各有1根。此人姓林，南方来，他母亲上月过世。临终让他把这发簪带回原籍，他母亲上月过世，临终让他把这发簪带回原籍，找一户姓沈的酿酒人家，他母亲叫云娘，和我同名。你娘叫云秀，他妹妹叫云娘，你娘给你取名用的是妹妹的名字。他母亲葬在哪儿？南方老家，姐妹俩最后一次见面，你娘怀里抱着1坛自己酿的山楂酒，她记了1辈子那酸里带甜的味道。娘，小姨走了，她那根发簪也回来了，云纹一左一右对成一个整圆，他记了你1辈子的山楂酒，说第1口酸，咽下去是甜的。这对发簪是外祖母留给她们姐妹的。云秀给女儿取名时，心里装的是妹妹。她叫什么？林望北，名字是母亲取的，带着北方的根。这墙上最旧那张方子是我姨母写的。是你母亲走时多大年纪？是我姨母写的。是你母亲走时多大年纪？73。她后来也酿酒，用南方的米，但总觉少了什么。少了山楂，南方太热，果子不酸。酸的，余味是甜的。她记了50年，一点没错。你的手艺，酸和甜之间没有缝隙了。不是手艺，是时间。我酿了快30年，才把缝隙填上。
这面坡以前全是石头，全是石头。他一个人捡了1年，种了第1棵山楂树。我那时每天放只野兔，放了3年。这些种子他枕了一辈子，让埋在他姐姐坟旁。种子回北方，他就回来了。娘，小姨的种子埋在你旁边了，她回不了原籍，她的东西替她回来，你们姐妹俩不用分开了。姨母，我母亲让我替她敬您，她在南方酿了一辈子米酒，从没忘记您的山楂酒。她让把发簪和种子留下，人回不来，让她的东西替她回。给你的，我娘说这坛花酿请你母亲喝。封泥上画了花期图，北方的山楂花，第1茬太嫩，第3茬太老，第2茬刚好。你8岁就知道花期了。这梅花鹿不是云记的鹿子，不酸，清甜有冷香。可惜酿酒人不在了，方子还在吗？在他姐姐的外孙女手里。那孩子8岁，已能酿花酿。他说以后要把南北2种花酿在一起。让他试。贡品司等着。云秀在左，云娘在右。他们俩从小同一张桌子写字，方子上水字最后一捺都往回一收，是外祖母的习惯，一辈子不改。现在姐妹俩又在同一面墙上了。外婆，小姨外婆的梅花鹿方子挂在旁边了。娘，小姨的儿子把他的旧酒勺留下了，你的旧铜勺他带回南方。林望北说，他母亲弥留梦见老宅后院，姐妹俩一起蒸酒。娘，最后1茬花了。小姨的儿子带信说，南方梅花也晚3天开，花替你们见了。小云在试姊妹酿，南北花期还没对好，但不急。酿酒最大的本事是等，他学会了。试了9锅都没成，花性还没融合，2股味道各走各的。这孩子比我还沉得住气。他爹在树下站了一会儿，回去再账本入土的人等得了花酿。阿婆，这锅失败了，但我尝到一种烟火气，不是山楂，也不是梅花，像是你每天劈柴生火的味道。这味道是我年轻时候在老灶台闻调里了，你外婆酒里有，你娘酒里有，现在你的也有了。这不是失败，是根。林望北寄来的，说今年南方梅花也晚3天，花期跟你这边出率对上了。他每年在母亲坟前种棵新梅。南方的梅花比北方香浓，他人没了，但他的东西一直在回家。小云那锅姊妹酿还没成，但他不急，酒已经在跟他说话了。阿婆，这锅我再等3天，花期对上了，我还没对好，等我准备好了，花自己告诉我。那就等，我帮你看着灶。